哇，这50万台我要报警了呀！怎么会有人就看个预告片直接按寻思这玩意儿原来是这么整的呀？然后正版还没出呢，他盗版先整出来了。那你就是找隔壁家伙啦，他都是先整个原版再做个山寨，到这好他直接脑补凭空变出来，是真的偷东西有点技术的，只不过他偷歪了。哎，各位帅哥美女没错啊，我们今天要看的就是这某病兮兮50包邮整回来的德凯变声器。那么这玩意儿呢，拿在手中啊，是就感受到一股非洲大草原的气息。毕竟这头色偷的，脸黑的比我这非洲酋长都黑了。但你打开它的开关呢，更是盖伦出无尽，沉默带暴击。随着这土味迪斯科一般闪耀的灯光，它播放的竟然是泽塔的音效。这什么鬼畜 NTR 呀！真正的山寨厂怕不是赛雷部落整的，又偷光之国技术，那希卡利脸上都要写个妈卖批了。总之这货除了造型阉割大小阳痿之外，整个的玩法也给改的乱七八糟。那么你上来开机呢，它就会直接触发变声音效。真的是变声都变过了，这后续的操作咱也不知道有啥意义，但反正按动这里呢，就能弹出它的脑瓜壳。然后我们继续按动按钮，就能听着它像鱼人讲话哇哇一样音质的音效来切换角色。总之在折磨完自己的耳朵之后呢，就能从这工业边角料级别的收纳盒之中拿出这不知道从哪搞来的素材做成的 PVC 小卡片，直接插入来触发最开始开关时候的那个变声音效。这我真的不理解，为什么整这么一大圈就为了这听个开机音效呀？而且更操蛋的是，只要能插进去，不管你塞什么卡片，它都可以触发音效。真的是这玩意儿卖50块钱，也就我这种傻逼怨种会去整了吧？你说拿去打发熊孩子吧，那还不如去50块买个灵动的花活呢。妥妥的塑料垃圾，真的是到达究极山寨聚集地拼夕夕。哎呀，这不盗版德凯吗？算了，家人们还是点赞过1万，看看远处的鬼退神吧。行了，多的不熟了，我们下期视频再见。